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梦想剧场。最先喜欢任嘉伦呢，是因为他的作品《锦衣之下》里的陆毅，英俊的外表，前期狠厉，后期温柔的性格，精致的妆发造型，几乎每一处都是很抓人眼球的亮点。被他的演技征服，温文尔雅的周生辰，杀伐果断的小南之王，最喜欢他出演的周生如故。《青云志》《大唐荣耀》《锦衣之下》，周生如故，一生一世。有种演技叫做改头换面，有种眼神会一秒切换，每个角色都绝不雷同。醉卧白骨滩，放逸切狂歌，一匹马，一壶酒，世上如王能几人？这便是周生辰，世上独一无二的王，西周百姓永远都敬仰的王。周生辰这个角色算是刻在我的心上了。渐渐因为这部电视剧开始喜欢这个人，去考古他的资料，他对家庭的责任和勇敢，他对事业的笃定和坚持，他对人生的理智和清醒。演员比的是作品，作为有出圈代表作、有实际、有观众缘的男演员，任嘉伦呢就是有实力能扛剧，支持任嘉伦的任何决定。心疼敬业的嘉伦呢，为了消防员增肌到140，也为了演鲛人瘦到120。婚后的嘉伦呢，可以说是完全没有绯闻。当记者问他怎么撩妹的时候，他还表示，撩妹我的任务啊就是带孩子。不得不说的是，这样的回答也是很圈粉了。然而聂欢却有了很大的变化，他其实呢一直都很低调，努力做好丈夫背后的女人。最美好的爱情莫过于此，一部好的作品不仅仅只是眼神动作而被关注和喜欢，更多的是因为演员本身把自己和角色融为一体。一任千面，面面俱到，任嘉伦一个为演员而生的人，他可以为了一个角色而改变自己的体重，他可以为了一个戏份提前好几天酝酿心情，他的每一部作品都值得被看见被珍惜。又陪着他达成了一部剧，任嘉伦作品的文件夹里又多了一部作品，功夫好快，陪着他进组又达成了五部剧，陪着他播了七部剧，从粉圈小白成了老粉。看着综艺舞台剧，粉丝纷纷入坑，奔着家圈而来，目睹着家人的部队不断强大，越来越多的人喜好他，也目睹着他越来越好，不时的愉悦本身，由衷为我保兴奋。他还会有越来越多越来越优异的作品，而我们也会陪着他一路见证。从大唐荣耀到锦衣之下，再到周生如故，任嘉伦凭着一部又一部的作品刷新观众对他的印象，将角色深入人们心中。他说每一次表演其实就是在寻求进步和突破，希望能够给观众带来不同的感受。愿你被世界温柔以待，喜欢你不惧前方的未知，相信你，支持你，真心打破一切距离，相信彼此，勇敢迈步，同时期待任嘉伦的待播作品《蓝焰突击》，请君。时间呢不能增加一个人的生命，然而珍惜时光却可以让生命活得更有价值。人不轻狂枉少年，任嘉伦用自己的努力见证着光阴的变迁，用一部部优秀的作品讲出了他的精彩人生。